这款发动机是好多修理厂、好多修理工的噩梦，大修完还扎瓦还暴走，10万公里出磨合，100万公里无大修。就这款发动机哈，1.2单位 TI 的滤芯垫上面的这款发动机，大修完你发动机就用住了，还扎瓦，什么原因呢？多数原因就是维修没有经验造成的。今天呢，给大家讲一下这个发动机特性。老款1.2的发动机，由于它设计的油路比较长，就导致走到后端以后压衰，因为它机油泵抽上来，通过一个细管子打到这个机油散热器，散热器进滤芯，滤芯过滤完出来以后进左侧的缸盖，左侧缸盖，然后再进缸体的主油道，主油道再分配到左轴瓦、连杆瓦。这个设计路线呢，一下子就造成机油的压衰的出现。新款1.2双位 TI 这款发动机呢，它是机油泵泵上来油，直接通过滤芯直接打到主油道了就没有这种设计缺陷。所以呢，我们大修的时候要注意几样常规的，第一个用原厂件，第二个清洗的一定要干干净净，第三个就是所有的配合间隙要按厂家的标准去走，第四个所有的螺丝扭矩按照厂家规定去打。这个发动机大修呢，除了以上之外，还有要注意的几项，必须处理做更换，否则的话，这个发动机在沙漠冲沙还容易爆轴。这就是为啥好多专业修发动机在上面栽着跟头。虽然你修完给客户承诺的保修，但你很容易造成返修。我们修完不返修和保修它是两个概念这块呢一定要注意。好，至于啥原因造成的，我们来评论区探讨，看大伙能知道多少。